哇，全部都长了咯！哇，全部大大颗了。哇，哥哥你很专业了。哇，剪了这样多颗了的、已经。4连豆种植 Go！ 哇，全部都长了咯！哇塞哦，好多嘞！妈妈有个海洋。哇！你看，哇妈，你来看这一颗。哇，全部大大颗了。是不是有虫来？我们要做什么？剪菜4连豆。Kenjo Live TV 为了让孩子们了解大自然的美妙，于是与孩子一起参加亲子种植活动。孩子们收割蔬菜时，我们可以告诉他农夫的重要性以及农夫的辛苦。哇，哥哥你很专业了。来，哇，很熟悉了哥哥。让孩子们明白种植的重要性。哇，很多嘞。耶！哇，剪了这样多颗了的、已经。哦 ，baby 的。哦。妈妈。OK。啊，好多嘞，剪了哦，没关系，走。哇，一次剪了这么多。在自家的种植区里进行种植活动，孩子更能直观感受植物生长过程。种植能培养孩子的爱心、耐心、责任心以及观察、比较等多方面能力。让孩子玩游戏、卖菜。OK， 你们要卖菜啊？你们卖的是什么菜？跟我讲。4连豆。这个嘞？羊角豆 ，OK， 好，来蹲下来，卖菜卖菜。安哥要1人1包菜，来你们包好好给他们。阿弟，你的菜太少了，卖不到的。卖菜卖菜，啊，包你的菜，给安哥，对。你刚才不是卖了1包给安哥啊？哇，很厉害包了嘞！我看你包的，你要给谁？OK，Thank you。卖菜。4连豆、炸鸡、洋葱炒蛋、白菜、杂菜、豆腐、蛋花、三文鱼。哇哦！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订阅、点赞和关注哦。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